你敢信一场亚锦赛没靠神仙球，没靠绝地逆转，硬是被一架无人机送上了热搜？前几天小编不是做了一期亚锦赛的影片吗？看着大家在留言板激烈讨论，小编本来还觉得没内容可以写了，好在印度没让我失望。这可不是什么科幻片，也不是恶搞直播。中国队球员在比赛打到决胜局的时候，球还没落地，天上先嗡的一声，一架无人机就这么堂而皇之的从他眼前飞了过去。那一刻，全场愣住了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星球热点，国际大事从不缺席，舆论场中抽丝剥茧，聚焦独家中国资讯。点赞、订阅加小铃铛，带你用不一样的视角读懂中国故事。提起国际乒联赛事，球迷期待的是龙争虎斗的巅峰对决，是技术与心理的极致较量。可谁能想到，在2025印度亚锦赛的赛场上，最抢戏的不是选手的精彩球技，而是一架从天而降的无人机。那一幕有多荒诞？决胜局正打到白热化，每一分都攥着全场的心。林诗栋刚顶住法拉基的反扑，正想调整节奏再下一城，头顶突然嗡的一声炸响，一架无人机毫无征兆地从球馆顶棚飞了过去，慢悠悠地在赛场上空盘旋，活像个走错片场的不速之客。全场瞬间僵住了，解说员张着嘴，话卡在喉咙里，半天没憋出一个字。观众席齐刷刷抬头，眼神里满是这是在演喜剧吗的困惑。连伊朗小将法拉吉都停下了动作，满脸茫然地打量着这个天外来物。林诗栋更惨，手里还攥着球拍，眼神却直了。好不容易绷紧的比赛节奏，像断了线的风筝一样飞没了。等无人机终于晃悠着离开，比赛再重启，林诗栋的魂儿却没回来，发球变得保守，击球动作发僵，连呼吸都乱了套，最后眼睁睁看着对手拿下决胜局。赛后有人骂赛事安保是纸糊的，连无人机都拦不住，也有人说林诗栋心理素质差，这点干扰都扛不住。可没人细想，一场本该专业严谨的国际赛事，怎么会荒唐到无人机闯进球馆？更离谱的还在后头。10月14日，中国女队对阵韩国女队的女团半决赛上，孙颖莎刚上场没几分钟，就反复指着地板跟裁判比划，脸上满是警惕。现场观众和解说员都看懵了，直到镜头拉近才发现，地板上居然有一大片从屋顶滴下来的水渍，左右绵延近10米，宽度足有60厘米。要知道，乒乓球比赛讲究的是快节奏、精准步伐，选手一个急停、一个跨步都是常事。这么大面积的水渍，一旦踩上去，轻则滑倒摔伤，重则可能影响职业生涯。因此，孙颖莎赶紧叫工作人员来处理。可看着工作人员磨磨蹭蹭拿拖把擦水的样子，谁都捏了把汗。这就是所谓的国际赛事场地，连基本的屋顶防漏都做不好。还没等大家从漏水惊魂里缓过来，更恶心的事又来了。中国队在训练时现场擦起了地上的鸟屎。是的，你没听错，比赛场馆里不仅有漏水，还有鸟屎。这还没完，如果说漏水、鸟屎、无人机还只是心理暴击，那印度赛场的高温简直是把运动员逼到了生存挑战的境地。北回归线穿过印度，10月的天气依旧热得像个蒸笼，可主办方偏偏把赛场安在了贫民窟附近。开赛前夕，赛场周边还是敞篷状态，热气顺着缝隙往管里灌，更别说空调了，连个像样的风扇都没见着。从现场流出的照片和视频里可以看出，运动员们一个个热得原形毕露。王曼玉顶着一头被汗水打湿的条形马刘海，手里攥着装满水的塑料袋，要么顶在头上降温，要么在手臂上来回滚，脸热得通红。原本修长利落的身影，配上头顶的白塑料袋，活脱脱一副入乡随俗的滑稽模样。王楚钦修正时，教练赶紧拿着水袋在他头顶滚来滚去，他皱着眉，耷拉着脑袋，一副生无可恋的表情。林诗栋也没好到哪儿去，同样顶着个水袋，蔫蔫地对着镜头，完全没了平时赛场上的灵气。外国选手更惨，韩国运动员申玉彬把水袋捂在额头上，一手扶着水袋，一手拿着水瓶大口灌水，平时精致的形象早就抛到了脑后。日本选手早田希娜打完一个球就往场边冲，队友拿着扇子对他疯狂猛扇，
可汗水还是顺着他的脸颊往下淌，刘海湿的粘在额头上，和王曼玉的条形码凑成了同款造型。最讽刺的是，为了降温，运动员们被逼得用塑料袋装水、顶水袋，这些在别的赛事里根本见不到的土方法，反倒成了印度赛场上的标配。有人调侃说，这哪是来参加亚锦赛的，分明是来体验人类原始生存模式的，主打一个返璞归真。可即便条件这么差，赛事方还不忘割韭菜。赛场周边的矿泉水居然卖到了180元一瓶。要知道，这届亚锦赛的门票才8块钱一张，一瓶水的价格能买22张门票。对比一下澳门赛事，门票2000元一张还秒空，孙颖莎、王楚钦的场次场场爆满，哪怕在美洲、中东比赛，都有大批粉丝追着加油。可到了印度，别说爆满了，赛场空荡荡的，观众寥寥无几，连沙头这样的顶流选手都救不了冷清的场面。有人不解，为什么国际乒联会把亚锦赛放在印度举办？更想不通，主办方为什么要把赛场设在贫民窟附近？是没能力找更好的场地，还是根本没把运动员的安全和体验放在眼里？从无人机乱入、屋顶漏水到鸟屎满地、高温炙烤，再到天价矿泉水，这届印度亚锦赛没让小编记住多少精彩的比赛瞬间，反倒凭着一连串的离谱操作，成了球迷口中的笑话大会。小编只想说，在印度比赛活着就好。如果你去过印度，那你一定会明白，国乒队员要赢的不只是球桌上的对手，还有赛场外那场步步惊心的生存战。肠胃、卫生、街头魔幻，每一关都得提着心过，稍有不慎就可能栽在好好活着这件最基本的事上。先说最让人头皮发麻的肠胃冒险，如果当地朋友拍着胸脯说来印度不拉肚子等于没真正来过，这话听着像玩笑，实际全是血泪教训。街边手抓饭摊前，摊主左手收钱，右手抓饭，指甲缝里的黑泥随着动作往下掉，米饭上还沾着不明碎屑。超市里摆得整整齐齐的草莓盒，看着鲜红透亮，一打开底层全是发绿的霉斑，连果蝇都在旁边打转。就连住的星级酒店早餐，牛奶都得先翻来覆去看包装，必须是密封进口的才敢倒，本地散装的连碰都不敢碰，谁知道是不是科技与狠活？国乒队早早就开启自救模式，队员行李箱里塞满了方便面、八宝粥，到了饭点只敢点高温炒透的炒饭，绿叶菜一律不碰。就算吃个苹果，也得用瓶装水冲3遍、擦3遍，不是挑食，是真怕吃坏肚子，躺床上连比赛都没法上场。再看那让人开眼的卫生状况，光厕所就能把人逼疯。酒店卫生间里10间有8间没有卫生纸，墙上挂着根软水管，保洁阿姨还热情地示范左手冲洗法。这才后知后觉，为啥印度人吃饭只敢用右手，左手的用途实在让人没法细想。到了公共场合更离谱，路边旱厕连个隔间都没有，男人们直接当着路人的面释放天性，女记者们宁愿在酒店提前排空，也不敢去公共厕所，实在憋不住了，得找3、5个同伴陪着，在路边找个隐蔽角落，裹着沙粒解决。有队员吐槽，每次出去找厕所比打决赛还紧张，生怕一不小心就社死。最魔幻的还是街头那刺眼的贫富撕裂。亚锦赛举办地布巴内斯瓦尔，组委会安排的酒店门口停满豪车，门童穿着笔挺的制服，里面游泳池、健身房一应俱全。可往旁边走10分钟，画风瞬间突变，成片的贫民窟里，铁皮房连顶都没封好。孩子们光着脚在垃圾堆里捡塑料瓶，身上的衣服又脏又破，苍蝇围着他们嗡嗡转。更荒诞的是圣物与垃圾共存的场景，牛群在垃圾堆里拱来拱去，嘴里叼着发霉的塑料袋，旁边小摊上却摆着一排排圣牛粪饼，摊主还热情地介绍这是祈福用的，晒干了还能当燃料。初来乍到的人看着这画面，实在没法把沾满垃圾的牛粪和当地人嘴里的圣物联系到一起，只觉得魔幻又心酸。所以去过印度的人才会发现，这里的生存技巧比乒乓球战术还复杂。队员们上场前要琢磨怎么赢球，下场后得操心吃什么、去哪上厕所，连走个路都得盯着脚下，生怕踩到不明物。都说运动员应该专注比赛，可在印度这样的环境里，小编还是觉得能先保证好好活着就已经赢了一半。
好了，今天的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如果你喜欢小编的影片，还请大家多多点赞转发，让更多的人一起见证中国进步。关注我的频道，这样既能回顾往期视频，又不会错过之后的精彩内容。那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。